春回大地，万物复苏，小动物都出嚟活动下筋骨，迎接春天嘅嚟临吧。春天嚟到，小动物们都苏醒。列志文嘅 Chi 嚟到 West Dyke Trail， 见到一只土狼四处寻找食物。可爱嘅小松鼠人见人爱。阿散嘅观众称，见到一只小松鼠喺树上面望住镜头嘅有趣画面。慢感市嘅 Leanne 喺湖边见到两只鸬鹚为鱼而战，互不相让。阔超去到公园散步，发现咗呢一只猫头鹰身体上面嘅保护色同埋树干嘅颜色一模一样，难以发现。最后嚟欣赏一下本国海军舰艇抵达北温哥华嘅精彩照片。多谢 Barry。观众如果有居家生活想同大家分享，欢迎去到我哋嘅网站点击 Photo Tips 就可以了。